不要叫了啊，时间到了，再交要续费了。啊，我们时间这么快的吗？对啊，我们又不忽悠人，我们都是有记录的呀。哦不，老板，我不是这个意思，就是我们刚开始来嘛，就没摸清楚你这边鱼形，就耽误了点时间。啊，那我看一下你钓了多少？这还行吧，他刚开始玩。啊，这，哎，我觉得菜归菜，但是不要找借口嘛，是不是？你们这个给我交学费没有意义嘛？我觉得你们还是回去多看看教学视频啊。不，其实我们没有看，我们就是看了今天才来实操的。对啊，老板，你这看不起人啊！对呀、那你们水瓶在这里摆着嘛？不，那你我是觉得你们还是不要续费。不续费我肯定续了嘛。他这半场他不钓了，下半场我钓呗，我续嘛。还有就是马上那个天黑了，你看能不能我钓半场，我只要钓半场就可以了。那不行，我们没有这样的规矩，我们要续就整场续。不是，这整场续的话，我这一钓的话，整场续下来的话，就马上就天黑了。那没事，天黑了我大不了我给你灯打起来。打灯啊？啊，对。那行吧，那我待会儿我要钓多了，咱们那这个我们没有，你钓多少都是你的本事。行，那我续吧。好嘞。那你慢钓啊。那转给你了啊。凤姐，你还真准备钓到天黑啊？那不然怎么办？这钱都付了，老板说话这样子。那我估计我们今天的钱都得白花了。怎么可能白花？这钱我还能白花？哦，对了，你去把我车上那个绳饵给我拿过来。哦，我懂了。好。哎，你是不赢吗？对啊，是啊，赢了。我刚刚还在刷你视频啊。我问你啊，你推荐的左下角是不是真的能领到好物的？那这还有那个知心款的那个大瓶好物呢，那喜不喜欢？喜欢的话你拿去填个地址。贴什么地址啊？就我左下角领的呀。那你看我还有一台好物呢，那升级完成任务就能领，刚发货呢。那你填个地址，我先给你邮过去。你看，这是我跟厂商做的那个全新好物活动，这一人送一台左下角还不送倒闭啊？这不是点了就有的，那你得下载呀。哎，不是，为啥我下载了没有啊？左下角不会是你们内部专属的吧？我们粉丝都领不到啊。那你那个好物给我看看，你看你这点开是不是就有领取的好物啊？那这可是观众一起见证的，那能有假啊？那肯定得拿到手上才是真的呀。来，那你点左下角下载，这是那个快速升级的专服啊。那上线开启挂机升级啊，那这里的好物啊，你挑一个呗。那我要挑这个，我要挑这个。当然可以了。哎，凤姐咋弄的呀？我也想要。你这个，先给我们先钓鱼，不然的话待会儿来不及了。我们今天这个本钱先带回来，好吧？我们现在上的是一个铁板啊。其实我们今天主要过来呢，也不是说为了去钓这个鱼，主要呢还是想试一下这个新的轮子，24款的路易斯。这个轮子呢，它是比万魁士可以对比一下的，它特点就是比较轻，所以我们今天拿这个来先试一下。这老板居然还看不起我们，让我们回去看教学视频。来，后面，因为他刚刚前面他钓的那2条。这个鱼呢，基本上都在中下层，现在马上到窗口期了，这个鱼应该会上来一点。我们先落水撑个3秒钟左右，然后我们先匀收看看。来了，哎呦我的乖乖，让我回去多看教学视频。小样，你给我回来！哎呀，翘嘴，哇塞，可以，喂，哎，不能钻，看到没有？翘嘴。这飞鱼咱们不能着急，知道吧？哎，它顺着游过来的时候，哎，趁着不注意，一把飞上来。它咬的是一个单钩，单钩好在，哎，好，是吧？他不会钓，不代表我不会钓，真的是这个小老板，哎，进去。前面那条鱼可能是运气，我们再往下搜一下，因为现在这个光线还是比较强的，撑个4、5秒吧。来了，追到岸边上来咬的，跟过来咬的，当一口，好小样。这毕竟水库的鱼，感觉钓起来就是不一样。环境好，人也舒服啊！这我待会儿不得让你哭，小样！咬的是单钩，你顺着它牵着它，因为这个地方距离是比较高的，所以说咱们在飞鱼的时候要稍微掌控一下，直接飞它，差不多就行了，是不是？哎，你看，这还让我们回去看教学视频，对吧？哎呀，进去，哦，哎呦来了，我的乖乖！是吧？这个7克的，所以说你还是要让它多下沉个2秒钟，速战速决。嘿，这个小老板感觉不是很大这条，怎么那么大的力气啊？哎，我还可以哦，这条真的不错哎，这条可以，这个不好飞呀，这条有点大嘞，是吧？这条可以，这条比前面的都要大。老板，
你这咋啦？我看你钓的怎么样？你家这个鱼还可以哦。对呀，品管不错吧？是的，你不心疼哦？我不心疼。老板，你这项链不错，扇子也不错。对呀，就是这个腔调嘛。就是这个腔调啊。对。我可以用我的鱼，咦，给你换吗？换你这把扇子。可以啊。真的吗？咦，这这条鱼够不够换？够了。真够了。够了。这条那鱼快4斤了，够了。够了是吧？那我先给你放到壶里面去。好。这条要单独拿出来的啊。单独拿出来的。好，行。哎呦，给我进去。我看看你钓了多少？不能看。我在监控里看你好像杆子一直弯的嘛。弯着咋的呀？你这我前夫了，我杆子还不能弯，老板。我还没看一眼。我还没钓完呢，你先别着急。这好。扇子我可以先拿不？太热了。好，行。那我一会儿过来看啊。嗯，好嘞。到了时间我过来。好。扇子不错，还在这个地方，所以说还是要找对水层。这个时候你可能4秒钟，还是要慢一点收。现在这个天还是太热。来，你看这不是吗？啊，现在看不起亲戚。这今天不得给他好好上一课。这小家伙估计没多大吧？啊，小胖胖，你给我回来！哎，看到没有？飞鱼就是一把，知道吧？不然你杆子很容易飞断的。哎呀，根本给我卡进去了！你看这个鱼，是不是？啊，水库里面的鱼就是不一样啊！给我进去，就在4米左右的位置。这第一条鱼咱们是撞上去的，所以说很能感觉，你知道吧？因为我没有心里没谱，找不到那个水层。现在是找到水层了，这个时候就可以狂拉了，来，是吧？对不对？哎，这条大了，这条可以，这个环境确实舒服啊。来，我拖回来了，哎，这杆子可以啊，今天用的杆子是一个天宇的红啊，这个杆子不贵啊，来，可以，小样，来飞上，是不是？就是，它没有限制嘛，对不对？这个铁板就是专治各种不服啊，进去就往那个地方打。那这不是脱掉了。这个鱼呢来了呢，看到没有？找对鱼群了，找到鱼群了，就在里面就狂拉，一杆接一杆。你别说，这奥斯卡的路易斯真的是可以跟万魁斯比一下的，很轻，知道吧？用起来比较顺手，这确实还可以。来，可以试一下新轮子。哎，这还得要自己开光啊！要脱掉了，完蛋了！3本钩，拖到的是3本钩。来，趁他一个不注意，给我上来！嘿，我就说吧，你看3本钩勾到的就很容易脱掉啊，是吧？走你！哎，这越到天黑越好钓，我跟你说，抓紧这个。还行，不是，老板，你咋还有这扇子啊？不是祖传的吗？对啊，祖传的呀。祖传的不得背个10把8把的吗？祖传的背10把8把，你这老板，我这一条鱼换你这把扇，我感觉我有点亏。你还有啥事儿？这不是天黑了吗？嗯，我还给你打灯呀。